跟大家讲一下我们 IOH 的故事。那如何从在 MIT 打垒球，然后打到找到一群人，后来上了杂志的封面，被拍成纪录片，最后跟12000人在自由广场一起同欢这样子。那 IOH 呢，其实它这3个字是代表 Innovation Open House， 我们是一个社会企业，我们觉得每个人经验都是有价值的，所以我们想要做个个人经验的图书馆，收藏每个人经验在里面。因为大家常说早知道，但是千金难买早知道，所以同学只要知道要去一个地方，他先要做什么准备，或者他读了这个科系之后可以去哪里，那其实可以节省很多社会的成本。那我先介绍一下我自己，我叫庄志超，然后我之前在 MIT 念了2个学位，在 MIT 待了8年的时间，然后后来就在 MIT 工作。那其实会做 IOH 呢，基本上就是跟打垒球有关，因为我很喜欢打垒球，所以那时候在 MIT 我是台湾的垒球队的队长。那每一年的工作呢，就是要找新的球员来打球。所以后来在2012年的时候呢，我就问一下学弟说：“你们这一届有多少人呢？”他们说这一届没有人会打垒球，因为只有8位。可我想说，其实往年人都蛮多的，因为2011年有25位同学去那边念硕博士，所以1年内就少了17位人。后来我想说，这会不会是只有 MIT 才会发生的事呢？所以我问一下 Harvard 设计学院的同学，所以那时候只剩下2位同学在那边念书。可是过往在600个人里面，大概都会有15到20位台湾的同学在那边念书。那其实大家都知道，出国念书呢，都会跟很多学长姐询问一些经验，然后去那边。那以前各个学校还会比说去 Harvard 去 MIT 去了几个人。可现在当都没有台湾人去那边念书的时候，其实我们应该不用比的，就是因为都没有台湾人，所以才想说那是可以做一个这些东西，把大家的经验结在一起，然后可以给大家看。所以呢 ，IOH 基本上就是这样才做出来的。因为那时候我就刚好有2礼拜的假期回台湾，后来又再跟老板请了2个礼拜的假。那在台湾找到30-40个志工开始做这件事情，然后之后我就回美国，那所有的东西都在网络上面做的。那我们 IOH 呢，其实基本上想要做就是一个开放性的经验平台，因为每个背景讲故事的方式都不一样，所以我们就想说，我们设计一套的 flow 跟 structure， 请任何一个背景、不同的 skill set 都按照一定的 structure 来讲故事，然后就变成是这些好像就是你在写你的论文一样，所以你可以先写这个东西再不用讲的。那我们现在做就是求学的讲座呢，我们还有在做工作跟创业的。其实基本上都讲那些你没有去那边你不会知道的事情，就是你会跟学弟妹或是跟你朋友讲的东西，你就把它录下来放到我们这边，免费给大家来看。那可能大家想说，IOH好像就想要让大家都出国去念书，可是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就是10年之后，可能我们上面有上万字的 talk， 年轻人应该是先看说，我想要变成谁，我要做什么。OK， 我想要去 Google 工作，可是我不认识 Google 的人，所以你在这边看，哦，我想要去 Google， 然后再看他们之前学了什么东西。所以变成是你用工作的套来决定你的 goal 是什么东西，你 study 的套只是说你要怎么样去 reach 你的 goal。在接下来呢，我们其实想要跟大家讲是说，我们其实只是想要跟大家讲说，现在全世界有多少的事情用哪样的方式被怎样的做，所以年轻人他的机会是在全世界的。那我们后来在5月22号上线了，就我们第一批呢就找了14个 speaker，5个学校8个不同 field 的人来给他的讲座。那其实呢，我们一开始，后来我们到现在呢，我们现在大概有131个国家的人来我这边看过，那我们完成大概180个 talks， 那有31是海外的，那我们现在有400个，所以这个大概是400个人在全世界各地他在录他的讲座，要给台湾的同学来看。那后来得了一个梦想资助计划的奖，在第9届，所以我们有第1笔的funding梦想启动金，所以我们后来我刚好也回台湾，所以我们有一个 space， 然后我们就找一个 space 之后，大家可以开始这边工作，买了家具。所以这边所有的志工跟同学呢，其实他们在做就是当海外的同学跟我们 IOH 中间的一个 bridge， 帮助他们讲故事，录出来给台湾的同学来看这样子。那也因为我们这边有了 space， 所以变成是我们这边常会办现场的讲座，所以让这些讲者呢录这个讲座出来，然后就放上网给大家看。结果这件事情呢被美国人看到了，所以 AIT 就找来说，你可不可以跟我们一起合作来做东西？所以我们现在就是每一年呢会跟 AIT 他们一起在松山烟厂，一年会做8到12场的活动，所以活动大概就是100到300个人来参加，然后活动都是 free 的，因为我们觉得其实年轻人是没有资源的人，所以当没有资源的人，他竟然还要花钱去取得一个美好的经验，这是一个很不公平的，所以我们觉得这是应该是 free 给大家来做的。那后来在做这些事情后，发觉其实好像有出国医院的同学都是相同一群人。可是很多同学其实他并不是聪明才智不如人，而是他高中的时候没有找到他真正想要做的事情。所以我们想说，我们是用同样的方法来帮助台湾的同学在高中的时候可以知道他要做什么。所以后来就跟时代基金会做合作，所以找了30个台湾各个学校的同学，用他们的经验把它录出来给大家看。后来他觉得颇受好评的，所以后来就决定说，我们应该在台湾生根。所以我们之前是在做海外经验的，所以海外就是包括台湾，所以我们现在就连台湾也做进去，所以现在叫世界经验的平台这样。
那我们现在就是在台大成立了一个社团之后呢，我们就联合报就报道说 ，OK， 我们要成立社团，然后进来跟着报纸，所以各个学校的人就来参加我们的社团这样子。那我们现在开始呢，我们就有一连串在台湾生根的活动，像去年指考的时候，在暑假，那我们就做了一个为高中生而战，因为我们之前呢说的这些讲者他都自己来报名的。后来我们想说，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就是把一所学校都做完，看看它的影响力是怎么样？那可能全台湾最多科系的学校就应该是台湾大学，所以我们想说，台湾大学有54个大学的科系，只要我们每个科系都可以找到人的话，那我们请他来分享，看会有多少人看。所以后来我们就做了一个这个海报，请大家来说我们缺的这些科系的人，所以我们在1个礼拜内呢找到40、50个人来这边来我们办公室录影。后来就登了报纸说，跟大家讲说，好，那你既然你可以上台大的话，你可以看。你即便不能上台大，你也可以知道这个科系到底在做什么样的事情。那我们把台大54个科系都做完了，那一个科系有的时候有2、3个人不同的人在讲这样子。那在指考呢，去年大概有6万多人填志愿，所以在填志愿是24号、28号那个时候，那1个多礼拜大概有接近2万人来我们的网站看过，所以我们想说，我们真的是有服务到一些我们想要服务的人。那今年呢，就是2月学测呢，我们想说我们应该之前是线上的，我们应该有一些线下的。所以我们现在人手比较多一点，所以这些都是我们的实习生跟志工，他们每天来就是吃便当而已。那就是他们来这边就说好，我们现在去每个学测的考场，我们因为考生跟家长都会聚集在这边，我们就跟他们讲说，那我们不要跟考生讲话，我们跟家长讲话。那希望就是当考生考完之后，我们跟家长讲说，请你跟你的小朋友讲说，考试很重要，但填志愿其实更重要这样子。所以后来 TVBS 也来采访，所以我是一个社团的创办人，然后他就跟我们讲说，对，希望同学可以来填志愿，来看我们这个片子。然后报纸也报道说，也可以利用这个免费的资源。那在填志愿，其实那时候成绩刚公布的时候，我们就 PO 了一个这个就是全台最多科系最完整的这个 post 在脸书上面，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说上面这个被卡掉了，所以大概有15万人看到这个 post。那现在呢，就是我们大概从2月1号到3月18号填完志愿这1个多月呢，其实这次考生大概15到17万人间，那我们的网站大概有4万多人来看，那最多一次大概1天有6000多人来我这边看，所以我们觉得真的是大家觉得这个是蛮重要，因为这些来share经验的人呢，其实他在讲自己的故事，他不是帮学校讲话，所以他就很像是部落客讲自己的话，所以他会讲说这个学校的 pro and cons 优缺点，所以他不是只是想要推销你来我这个学校。那大家会想说 IOH 到底特别在哪里 ？IOH 像今天好像叫 TED， 就是到底差别在哪边？都是用影片来讲故事嘛。那其实呢，这个人叫吴汉忠，他写一本书叫《美学 CEO》，刷了很多刷这样子。那他那时候有被邀请在 TEDx 台北给了一个 talk， 长得像这个样子。所以呢 ，TED 就是有一个舞台，你有 spotlight， 你在这边讲的事情好像是一个英雄，要讲一个你们这辈子都没有听过的事情，也是因为你没有听过呢，你就知道。你可以查到那个字，说哦，我记得这个字，我最后去 Google 它，我知道这个事情是什么样的样貌。那他有在 IO 上面给一个 talk， 长得像这个样子，所以你可以知道这边没有 spotlight， 没有一个 stage， 上面不是当英雄。他在上面分享的呢，就是他在 Duke 念 MBA 的故事。那在座没有念过 MBA， 大概也知道 MBA 是什么。可是问题是你没有真的认识这个人的话，你不知道里面真的发生什么事情。所以我们要讲的就是那些好像理所当然，可是你真的要认识这个人才会知道的事情。所以我们其实在做的是一个造桥铺路的事情，希望大家有一天想到经验跟工作跟权力相关，可以在我上面看，我们就设我们的 role。那我们的讲座的 interface 呢，长得像这个样子，就可以放全荧幕来看，你可以很轻易的把 slide 放大，头放大，或是呢下面有这个小说图，所以你可以点这个说图呢，它就可以直接从跳到那边讲。所以我们觉得它应该是看起来是像是一个 database， 你可以很快的跳到看你要看的片段，然后加图片来辅助说你是怎么讲这个事情。那后来因为天下杂志看到我们在做这个，所以他就帮我放了在杂志的封面报道这件事情，然后也拍了这个纪录片，所以大家可以在 YouTube 上面 search， 好像有人上传一个盗版的片子，对。那所以后来就是记者会的时候呢，他们就说，希望这个事情给更多人来看。那就是有12000人就在中正纪念堂这边，就静静的在这边看完。其实我觉得是很动人的，因为他们都是年轻人来这边看。那后来我们现在就是过去这3个多月来，就在20场，也跟1万多人的大学生跟他们share我们在做什么。那其实做这件事情，其实是一件被报道之后，我觉得其实是一件很惶恐的，因为我觉得我从小不是最优秀的人，怎么会在解决这个很重要的事情？那我觉得我们常常在等待一个更有才能的人。可是后来我想到说，其实像这个荷兰的小朋友，他就有一个预言，就是水坝破一个洞，他用手指堵住了，救了全荷兰的人。那我觉得其实很长的时候都是你是唯一发现这个问题的人，所以我觉得我们不应该再等待来做这件事情。
那 Steve Jobs 讲 connecting dot， 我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其实也感觉到这件事情，就是其实开始回来的时候呢，我有拜访一些长辈，长辈给我一些建议说，其实这个东西好像是有公部门的资源进来做的话会更好，所以他建议说我可以写计划书，我可以跟教育部讲说我要做什么，实施计划干嘛干嘛，他觉得这样是一个比较有资源可以做好事情的方法。可是那时候我要回台湾，我要回美国，那我觉得这个东西台湾流失的人才速度很快。所以我觉得我应该没有办法再等，所以我就跟他讲说，我想说我有一天真的做出来的话，再把这资源给大家做运用就好了。那后来因为我在 MIT 其实认识很多教育部的好朋友，所以包括刘副市长啊，然后丽颖啊，然后还有帮我介绍亚君姐啊，然后后来我也跟市长啊、执行长开会啊，董科长啊，然后参事，所以大家觉得这件事情很鼓励，想说我们怎么可以跟教育部一起做合作。那今天我就收到这个邀请，1个月前，我想要跟大家讲说。包括各位长官，我们在做好了 IOH.TW， 然后呢，我们现在有150万个 page view， 我们有27万的访次，有18万的使用者。那我想要跟大家讲，就是说，我们希望 IOH 可以变成一个替全球青年的寻找全球战场，因为变成是一个反转社会阶级的一个免费资源。我们觉得，当每个人都说起故事的时候，我们可以改变世界。今天这个礼物在这边送给大家，谢谢大家。非常好。